放进来，然后呢，把那个本来你把公式贴上之后啊，它里面的 i 把它改成那个你的总，就是你的那个从第几列到第几列，哈，把那个改成列号，其他的话基本上都不用改，哈，有没有？把那个公式贴上，贴上，你的那个计算的功能就产生。那做出来的话，基本上哦，长得就是类似像各位可以看到，类似像这边有个清除，全部清空嘛，哈，然后计算，它实际上就是帮我把那个什么，这个 VLOOK 函数的公式哈，帮我放进来。那只是说把这个数字，把它用 i 来代替，啊，其他的话都一样。OK， 那这里我想各位哈，自己再把这边那这个部分前面有讲过了，所以我们哈就是放程式放这边给各位参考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哈，请各位再往那个另外一个题目好了，请各位再开启那个我们的练习档里面，也是检视与参照里面哈。再来看一题比较简，其实难度也没有比较算，我们慢慢就是哦，比较简单的题目，请各位待会开启这一题好了，哦，最下面这个在范例档里面哦，计算年龄，前面有讲过了，这个年龄，然后呢与 VLOOK 函数查询时数哦 ，OK， 那当然不一定是用 VLOOK 函数，你可以用其他函数查询时数。那这一题的话哦，你把它打开来，好，哦，里面的话第一个。这个人的年龄是几岁？好，不过呢，我希望产生的是他是几岁，啊，后面还要再加个岁，哦，而且呢，这个岁，哦，我希望呢不是用字串的方式，哦，是格式里面加一个岁。那，啊，这怎么做啦？也许显示出来，我就是要他是这个人到目前为止他几岁。第一个，哦，第二道题是，哎，这边有一个什么呢？上课日期，然后呢有一个班别。这一天是第一天上课，好，就像我们这边啊，劳大的话，哪一天上课，哪一天结束？那哪一天结束？你要知道，那怎么样算出结束日期呢？当然需要有一些相关的那个哈，就是说比如说 C04 这个课，它的开课班别在这边 ，C04， 它这个课是那个网页制作班哈。那它的时数是30个小时，那每一个礼拜是3个小时，所以它会需要几周呢？10周。那也就是说呢，从这一天开始到10周之后就是它的结束日期。诶，这怎么算啊？特别注意哦，这边的话呢，当然它已经是第一周了，所以你不能再加个10周啦，就是在九周之后，因为这已经第一天第一周了嘛，所以第一周要扣掉，不然的话会多一周哦。那怎么样刚好算出来就是结束日期？诶，你要怎么算？当然你不太可能说你把这个调出来，然后慢慢在那边算啊，第一周、第二周、第三周，然后慢慢去算这个。我要怎么样刚好？诶，利用什么 C04 查到它的第三栏，查完之后呢，帮我带回来。帮我再查出这个结束日期啊，当然这个规则是这样的哈，查到的话是30，所以30呢除以3就10周嘛哈，所以10周基本上呢，它一周是7天，所以总共的话哈，应该是总共会有70天嘛，好，等于这个规则大概是这样，乘以7就是，但是呢你必须怎么样把第一周减掉，所以10减1。先减掉之后再乘上7天，这个就是它什么63天。那你可以怎么样呢，把这个日期再怎么样，等于它这个结束日期等于这个日这一天怎么样加上63天之后就是它的结束日期了。可是你不能这样的啊，这样好像没有一个连贯啊，有什么公式直接就带到这边来，因为你可能需要几个十，这个怎么来的？哎，你要把它产生嘛，对哈？那产生的方法不外怎么样？把后面的这个有没有？把后面那个开课班别这个把它查回来，除以3，不就好了？好 ，OK。所以，那怎么样刚好可以把这个班别哦 ？OK， 利用一些简单的方法把它查出来哦。那请各位先再把刚刚那一题先结束，这一题先结束掉
哦啊，这个 VBA 我想看看，如果可以的话你就做啊，如果实在可能有点难度的话，回去再慢慢再想一下哈、哦。那再开启这个就是计算年龄与 VLOOK 函数的查询实数这一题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哦